温州动车事故至今已经过去10天，铁道部一直备受各方质疑。在舆论压力下，尽管铁道部赔偿数额从最开始的17万到50万，再到现在的91万，但大部分遇难者家属仍然拒绝签署合同。这种朝令夕改、随意涨价的事故赔偿金额，被网友们戏称为“挤牙膏”。温州动车事故自发生后一直备受关注，目前关于受害者赔偿成了聚焦点。8月1号，中共当局宣称事故善后工作顺利，截至7月31号下午，共签订遇难者善后理赔协议19份。这次事故当局公布有40位乘客遇难者，也就是还有21家遇难者家属还没有签订协定。在此之前，网络上还传出铁道部对于事故遇难者家属下达了最后通牒，说在7月30号之前不签署赔偿协议的话，就停止与家属协商。不过，铁道部否认了这个说法。香港东方日报则披露，一位遇难者家属张女士表示，31号凌晨1点，铁道部人员到他们家入住的宾馆商讨赔偿问题，但对方态度咄咄逼人，不断逼迫。说不签的话，他全部撤走了。把他们工作人员全部都撤走。另一位死者胡维鹏的妻子孙小星也表示，铁道部向他施以疲劳轰炸，每天派人与他见面，但他态度坚持，至今铁道部还不能迫使他签署赔偿协议。在事故发生之后，当局已经将事故赔偿数额改动了3次，从最开始的17万，到后来铁道部公布的50万，再到现在的91万多，而且都说是依照相关法律。中国企业家网的一位匿名网友留言说：“我想请问铁道部，这个金额涨价根据的是什么法律？赔偿金额提升对遇难者家属来说是个好事儿，但是另一个角度来看，不是法律说了算，而是铁道部说了算。”来了以后跟我们谈价，第一次跟我们谈17万，我们人都没了，我们要命，我们不要钱。完了又跟我们谈，昨天又跟我们谈50万。买大白菜呢，在这讨价还价，一会儿17万，一会儿50万的，干什么呀？我觉得我没有不理智。一位网友也说，铁道部的赔偿金额怎么像是挤牙膏啊？外界舆论压力大点儿，牙膏挤的就多一点儿，除了滑稽，没啥好说的。不过，被广为诟病的铁道部也遭遇到大陆媒体《南方都市报》史无前例的国骂。《南方都市报》7月31号的评论文章以“他妈的奇迹”为题。文章写道：“刺激大众一次不难，难的是通过这样一个事件，步步都能刺激大众底线。这个需要多么麻木的心灵，多么厚的脸皮，多么滞后于时代的思维，才能缔造出如此一连串奇迹呀！”虽然南方都市报官网31号迅速删除了这篇文章，但仍被大陆网民疯狂转载。网民称赞南都真牛。新唐人记者李静、李月综合报道。